天冷了，这样给家人做一个番茄肥牛，暖胃又好吃。番茄去皮，给它切成小丁，水开下入肥牛卷，烫至变色把它捞出，油热下葱蒜末，把它炒出香味，下入番茄炒出汤汁，再来点土豆丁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再来点盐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，盖盖煮十分钟，最后下羊肉片再煮一分钟。这样做的番茄肥牛有肉有菜，大人孩子都爱吃。